7点刚刚下播，心怡过来说阿姨想带麦麦去医院，我吓了一跳，心里很着急，还责怪了心怡怎么下播才告诉我。工作再重要，哪有宝宝生病重要？从直播的地点赶回家需要1个小时，路上我给阿姨打电话问宝宝的情况，阿姨说宝宝流鼻涕，不停的咳嗽，倒是也不发烧，食欲也没有影响。听到这里，我的担心少了一点，给心怡道了歉，还叮嘱了好几次，宝宝生病立刻问清楚情况就告诉我，不要因为直播耽搁宝宝的病情。1个小时火速接了宝宝赶到医院，挂上号就开始漫长的等待。医院的宝宝也特别多，空气不流通，我们带着他在外面等，还不停的到过道里面去看叫号叫到几号了。这期间我回想起冬天他生病的那一次，剃头、扎针、做雾化、住院，心里惴惴不安。医院过道墙上各种病情的宣传，我看到了以后不停的有代入感，担心焦虑的情绪根本控制不住。又过了1个多小时，终于面诊了。麦麦除了流鼻涕、咳嗽、有痰，倒也特别乖。医生的检查他都很认真的配合，看了嗓子，舌很红，要去抽血，看血常规才能够确诊。那么小小的手指头不停的搓、挤、压，才能采到足够的血。医生抽着，麦麦哭着，我心里也跟着难受着。每个妈妈应该都能感同身受。化验报告要30分钟才能出来，我们又再次挂号等复诊。血常规出来了以后，指标都没有异常，心里的石头终于落下。再经过医生的复诊，确定只是普通的感冒，开了消炎药和感冒药，做了雾化。愿天下所有的宝宝都没有病痛的折磨，只有当了妈妈以后，才能真正体会到这种心情。